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耶、yeah, ，又到了，恭喜恭喜，生日快乐！买蛋糕真的超小哎、欸，有够小到你呀、啊，你多可爱！没事没事，你生日怎么自己来？哇，这好好吃哎、欸！真的吗？对、哎、呀，我们特别选的，哇，这真的好好吃。我五月，啊五月底，我五月，老板记得啊，我会在上海。我经纪人说上这节目会瘦，怎么会？我觉得一点都不会。那录节目会胖？一吃，到哪都吃。对啊，不知道干嘛就吃。因为像这种节目最重要的地方就是在吃饭的时候，你在吃饭的时候你会聊天，所以一般就是吃饭会吃很久。那你刚才怎么没有吃很久？因为我看你没事不想跟我聊什么。因为我问你为什么自己生活，你说哦就这样，我说哦那可以了 ，OK， 真的很不上道。你为什么要自己租房子生活呢？就是想要看一下我怎么样生活啊。你真的不让我深入的聊一聊，我已经没有办法救他了，我已经不聊了。你要深入聊什么呢？生活不就是这样，你看到啊，一条一条线。对。